什么叫做知足？干，对我来说，没有输是很正常的东西，输是很不正常的东西，好吗？跟我说要知足，我操你这个，哎，自己卡住。你要控制哪里？跟水哦，好哦。你以为？你以为？你以为？闪现张狂吧！糟糕！干！就差那几秒。我应该翻另外一扇窗的，对啊，张狂闪现的。我看他闪现的话，这基本上根本就不需要，真的不需要那个用我分身打，打也是白打。可是为什么机子这么慢啊？佣兵好像是一直被干扰，是不是？完咯，你好远咯。哇哇哇哇哇哇，怎么回事怎么回事，欸，干嘛啊，嘿嘿，就是要你这样闪，你还真的闪嘿嘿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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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嘿嘿，再闹啊！给你打，好的，可以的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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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Q 了，哎，啊哈哈，舒服，爱抓我吗？来来来，继续继承啊！哎，你啼笑哦，你说啊？你在里面好像爬出来啊，喂！可是现在他们好像也没办法三跑，是不是啊？
削我啊！哦，还好还好，没有白六，真是的。